健康、科普、动漫，撸给你看。慢性阻塞性肺疾病，简称慢阻肺，是一种常见的以持续性呼吸道症状和气流收线为特征的疾病。吃饭咳，睡觉咳，咳，春夏秋冬反复走，我是年年咳嗽反复来。咳嗽是慢阻肺最早出现的症状，喉咙里老有痰，使劲咳也咳不出来，越咳不出还越要咳，我被这口痰玩死了。咳痰也是慢阻肺的症状之一，通常咳少量白色黏痰，动一步就喘不过气儿，晚上躺平了就呼吸困难，只能坐着眯一会儿。气短是慢阻肺的典型症状，初期病人会在劳动、运动时感到呼吸短促，严重者甚至休息时也会感到气短、呼吸费劲。老伴儿半夜总是呼啦呼啦的喘，有时喘得都快没气儿了，脸都是青的。部分慢阻肺的重症患者还会出现胸闷、喘息等症状。